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叔叔的有土博频道。今天叔叔要跟大家分享的游戏是集合啦动物森友会。好，因为谚语有在问这款游戏，哎呦，反光看到我自己本人那么清楚有在问这款游戏，所以我们今天来开箱一下。把亮度调亮一点亮度调亮一点，就比较不会反光啦。来开箱一下这款游戏给谚语看一下，那也可以给弟弟看一下。那这个现在最夯的游戏集合了动物森友会，它原本名称也是叫动物之声动物之声。它已经是很多代了，到这代竟然有出中文版，所以超感动。大家可以有机会要好好的玩一下。好，那我已经玩了大概8天了吧，已经有算是收集到了啦，邀请到了五位动物来当我无人岛上的邻居。那这个游戏大概就是没干嘛啦，没有什么事情好做啦。我调一下焦距清楚啦。那这是一开始的家，那像我这个造型人啊，头发啊、衣服啊什么这些全部都是可以改变的。那当然一开始没有那么多东西，都要慢慢的收集。这些花啊放在一起也是一些特色的。为什么？它不同颜色的花长在一起会再增生出来另外一种颜色的花，所以这个花放在一起也是有技巧。那这些像这个啊，看到所有这些物件都可以互动，都是我陆续玩的时候从这个游戏里面收集到的。那这个游戏要大概干嘛？没有干嘛。它屋子里面有一些可以屋子里面的建筑的摆设。那无人岛上它因为现在是那个春天嘛，4月1号，所以它开始有复活节的活动。一般的树都改成樱花树，那不是一般的树的话，它有果树。像我这个岛上原本的树是樱桃，那后来想办法得到了柳橙、橘子啦，又有想办法得到了苹果。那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小帐篷，它明天我已经玩到了进度是明天就会改建成事务所了。那晚上的时候，通常玩这个游戏没有要干嘛，你想干嘛就干嘛，它也没设定你可以干嘛啦，也没什么好干嘛。像这个是其中一个人的一个动物的家，动物森友会嘛，所以我们可以去他家看一下。那这个家当然是电脑啦，他电脑自己设定的。那你也可以邀请他，也可以想办法赶跑他。不想邀请他，不喜欢他的话，也可以想办法赶跑他。今天才搬来，所以他的东西都还没有拆封啊，可以跟他互动。那他会讲那种电脑话，他叫张丽娜，章鱼啦，我看他很可爱，我就邀请他来当我们的岛民了。他是第5位。那互动好之后，他会送你东西啊，他会跟你有一些讲话的互动啊，嘿。那我们看一下其他这竹子不同的建筑，不同的那个树啦那海边最主要就是玩这个游戏就是要钓鱼，还有捡贝壳。那钓鱼跟收集虫子是这个游戏的一个大重点。那钓鱼的话，当然就是要有钓竿，然后有各种不同的鱼种。今天是4月1号，已经有新的鱼种了。3月的鱼种已经消失了，就要等到明年3月，或者是今年的12月它才会出现的。他跑来了，这是新朋友来找我了，我叫牛尾哦。然后你也可以做动作，假装跟他开心，假装呢，然后会增加好感度。复活节花冠的方程式，因为这个做东西有直接买或者是方程式的方式。他要分享给我，爽哦，得到一个新的方程式。方程式就可以自己做这个东西。那他刚刚是说这是复活节的花冠，可以做复活节花冠。谢谢他一下，再跟他互动一下，讲话一下。那他意思是这是他的口头禅。就复活节活动要找蛋。我下午已经玩了一下了。这个找到新的复活节花冠的方程式就可以学了之后，你以后就可以制作它了。这个得到的那些东西是制作或者是
买或者是买。那这是瑞秋。那刚刚有新的一个选项嘛，请收下这个。有时候会有新的选项可以送他东西，有时候不会有。还每一个人个性不一样，有人是大姐个性，有人是小妹个性。好，刚刚有可以送他东西啊，随便送他，垃圾也可以。送他2个扇贝壳好了，刚刚捡到的嘛，还其他东西都是要收集的，像我这个才不想给他嘞，这是我要收集的。还有些刚上次有钓到这个龙虾，我们送他扇贝。比较，那他想要回报你或者不回报你都可以。他有时候回报你会送你钱，有时候回报你会送你礼物，就这样啊。然后这个人是商人，旅行商人，他会送你他跟他买地毯，不是送啦，用钱跟他买地毯。还有我早上已经跟他买过了，他偶尔会出现，不一定每天哦，可能1个礼拜出现1次也不一定。好，所以看到他要把握，赶快跟他买地毯，买地毯或者壁纸商人。这是装饰，这个望远镜我自己放的。这是有池塘可以钓鱼。那电线杆别人送我的，就乱放一通。那我听到一点风声，有风声就代表有气球来。气球来的时候，你可以看。接近风声的位置去，这里风声很大，看有没有听到气球？空中的气球可以得到好东西。在这里，气球在这里，它往这边飘，所以这边等它一下，然后我们要使用弹弓。飘到哪里去？飘到这里了。好，在这边使用弹弓，但是因为地上有丢太多脏东西了，所以不能互动，所以要离开这边。送了一个飞天蛋，飞天蛋就是复活节的活动送的啦。要捡起来，捡起来按 Y 啊，按错了啦。大概就是这样啊。好了，那花不能用跑的，按 B 可以跑步，但是花跑了花会坏掉，所以经过花要用走的。然后像这个橘子我想要摇下来，我故意戴口罩啦，要因应现在防疫嘛，所以我的角色就可以戴口罩，也可以不戴口罩。口罩是我后来得到的东西，我才戴的。那这是商店一开始很小，后来它变成一间店了，但是它10点就关门了。它现在它是跟现实时间联动的啊，所以现在不能卖东西，可以丢在箱子里面让它回收，让它卖，但是会8折啦，反正就有一些设定就对了。这个是雪花，刚刚送我方程式他家，所以他灯没有亮，他就不在。好，那这边是我种苹果树的区域，我把苹果树种在这个区域。好，那这个无人岛嘛，所以到处四周都是海，那四周都可以找地方看有鱼的影子的就可以钓鱼。好，那看一下这里好像没有鱼的影子但是你跑太快啊，经过啊，鱼会有时候听到声音，鱼会吓跑，所以要轻轻的走过去。都没有鱼啊，有一个小鱼影，还有鱼的大小跟那个里面的鱼种有关，有的鱼影大就会有比较大的鱼，有的鱼影小，它要对到，没有对到它就不一定会去吃。这只鱼很会移动哦，他在看了啊！你看他啄一下，我就拉干了，我就收干了，所以就没有抓到它。远远又看到气球了，远远的。所以我这边准备要再拦截气球。气球里面送的东西都很好，时不时会飘来啦，一般不会那么频繁，不会那么多，是因为现在有活动，所以它气球送很多。掉到海里了，没关系，浪费一个，好像对焦有点没对到。对，好，通常会对准啊。我现在因为在拍一边看荧幕一边玩，好像有点不太准啊。一般会等它飘回来一点，再去射爆气球啦。好，我就是想说钓一只鱼给你，给粉丝们看一下。怎么都没有鱼啊？奇怪。这是另外一个
朋友讲，哎，像这个有飞蛾嘛，飞蛾也可以用网子捞。还一般因为飞蛾很便宜啦，所以没事不会去捞它啦。抓到飞蛾了，还有很多昆虫，很多鱼跟昆虫是这个游戏收集的另外一个重点。这个游戏就在玩鱼、昆虫，还有收集家具、摆饰品这样。他来了，先不理他。我要钓一下鱼，这里刚失败了哈。这个鱼通常不会失败啦，他会啄它。然后听到水花的声音就可以拉了，对，它会溅起来，会噗嗤一声很大声，那看是钓到什么鱼之类的啦，那这些钓鱼啊、拿水果啊，或者抓虫子啊，这些都可以卖钱，好，有了钱之后就可以跟这个商店买东西，然后布置这样。游戏大概流程就是这样，好，那会随着这个岛越来越丰富，那你能见的东西越来越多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就是你家里面，你可以在家里面就是好好的布置成你自己想要的风格。好，那好比说我现在最后再回家再看，在家里面呢，我现在已经扩建到有三间房间了。3间房间，当然你里面的摆设当然跟你拿到的道具有关呐。好像这地毯啊、金字塔啊，或者是鱼啊，或者上面的这些摆饰啊，就是看你拿到哪些道具，你可以怎么摆、怎么设计这样。还我已经扩建到有3间房间，它这个最多好像有6间房间的样子，最多可以扩建到6间房间。还有这间房间我就弄成日式的，我拿到日式的墙壁，拿到日式的榻榻米。壁纸跟榻榻米，好，那我这边把它当做仓库啊，放一堆有的没的啊，当做仓库。还有的是买的，有的是制作的，有的是送的。它这个就变成说，它现在变成全3D 的，在外面不能全3D 啦，所以有时候你会看到，想要看一下这比较近的景色，它这其实很细致，有没有？其实很细致，像这个樱花钩吻龟这条是樱花钩吻龟，它每一个鱼类它都会有说明解释，蛮有趣的。这是我其中一个房间，他就这样啊，就不断的卖钱，然后打东西、收集东西，那你随时想关掉就关掉，也没有压力啊。但是就是很黏呐，有时候一直想赚钱，就一直去收集东西了。那这是我本来当做卧室的，得到了这个一个快木泡澡浴缸。就放在这里了，然后它这个还可以换衣服的系统。好，这是有眼镜可以拿下来，可以拿下来。还有我有因应时事说有戴口罩，蛮好玩的。那这套衣服，我现在穿的这套是因为今天的飞天蛋衣服，飞天蛋今天的。那当然还可以背背包，还可以不要背背包。那我可以换衣服，就像小朋友玩洋娃娃一样啦，就纸娃娃系统哦。那很多收集不完哦，很多。那我现在也没收集那么多啦，对换衣服没有很有兴趣。然后它上面那个时钟啊，显示的都是跟现在的时间是一样的哦，它是跟现实是时间是联动的。那有些东西可以互动，有些东西不能互动。像这个 Switch 它就可以互动，可以开跟关。好，你可以关 Switch， 可以开 Switch。这只是家具的摆饰而已。好，它这边是动森，这一台是动森特别的版本的 Switch。好，那这个床可以躺啊，卡住了，我上不去。可以上不去了，它这个泡澡就进不去，它有的可以互动，有的不能互动。那这蛮好玩的，就是说它这个有音乐，你拿到不同的音乐的家具有的音乐音响型的就可以有放歌，还有那种收音机型的啊，还有电视什么的，都有一些可以互动，还蛮有趣的啦，就是设计的小巧思。你看，像现在11点40分嘛，我拿到这个电子钟，它就显示11点40分。然后这个俄罗斯娃娃，你可以玩它。
然后这个人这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个玩偶啦，也可以跟他互动一下，有没有？好，这边还有节拍器，对，还有这椅子都可以坐，所以这就是疗愈啦，这是疗愈。他坐了要干嘛？也没干嘛啊，还可以关灯，就疗愈啦，就这样。还家会越来越大哈，那就是要不断的赚钱，不断的去扩建。那好像这个岛上的动物们好像最多有10位，最多可以到10位。我目前只有5位，慢慢的，接下来要到下一个阶段了。哎，兔子就是复活兔的兔子，就是说叫大家参加这个活动啦，大概是这样，还蛮好玩的。一开始什么都没有。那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多到我都丢到外面乱丢一通。那另外一个最有趣的应该是博物馆，你收集到的那些虫鱼鸟化石都可以捐献到博物馆。到博物馆之后，博物馆会像水族箱、水族馆，会把你收集到的东西展示的方式给你看，用展示的方式。嘿，好比说这边这是什么啊？鱼，所以这边会像是那个海游馆那种感觉，把你抓到的鱼都能够收集到这里，就很有 feel 啊。像这个是鲟鱼，之前抓，它在里面。万泰，它是一个爱健身的狒狒。原来它到这里面了，我还不知道它这个动物会进来看呢。然后这边可以点，它就可以追踪它，它会写说什么，它叫是什么名字，然后什么时候钓到的，对。然后这有很多区域啊，它这边应该是放鲨鱼的，鲨鱼的北半球还没有，南半球才有。那这边还有一些鲤鱼的什么的，就是什么时候钓到，什么时候捐的哈。那就是还有一些区域啦，还蛮好玩的啦。还这边是水族的嘛，抓到鱼的，然后另外一个区域有虫鸟的，虫跟那个蝴蝶的，很大的鱼缸哦，很疗愈啊。玩这游戏，它这个也不是要让你一天玩完的，这个玩一整年都会有一整年的活动。之前钓到这个黄带鱼，还有这个枪鲫鱼啊，都好开心哦。就要收集啦，它可以收集啦。有没有？还有太平洋什么铜眼鱼啊？灯笼鱼，这边是深海区，这边是深海区，大概是这样啦。它这边就是以这个水族馆，水族馆还有另外一个区域，还有什么化石区，还有化石区跟那个虫鸟区，不是鸟啦，虫跟蝴蝶吧，虫跟蝴蝶区域。还有一些没有收集到的，就是空空的。所以这个游戏也没什么目的，你也不是说非要收集完才算破关啊，这也不用说一定要收集完，还是不用收集完，就是有空想玩一下，有收集到就收集到。甚至蓑衣虫有收集到，这边是有一些虫的，蝴蝶有没有收集到蝴蝶？它可以放在这边，它就会展示给你看的意思，会展示啊。像这边是不是有其他区域啊？我记得，它就是收藏的成果。博物馆你就可以看一些收藏的成果，对啊。像这边有时候可以看一下，好像会互动吧？好像有点可以互动吗？不行就是也是一样的，看一下你什么时候抓到的。好了，大概就是这样了哦。好，所以平常就在外面无人岛上面，外面随便东晃西晃啊，收集一些有的没的啊，大概就这样。
好，以上就是叔叔帮弟弟还有燕鱼介绍的动物之声、动物森友会。希望大家创账号之后来我的岛玩哦。OK，拜拜。